Hello， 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萧然，我的一位多年认识的一位姓郝的朋友，简称好朋友。他是之前跟我说他去做音频了，整的神神秘秘的。我说你去做音频什么东西啊？他一问一个不吱声。今年的话，他终于乐乐呵呵的联系上我了。他说：“哎，我们出了一个无线的监听耳机，你要不要玩一玩啊？”我一听，这是我的一位姓郝的朋友整的小玩意儿是吧？好朋友，那我必须我得好好招待。俗话说的好，朋友来了有美酒，敌人来了有猎枪。我们今天就来看看我的这位姓郝的朋友做的耳机到底怎么样。简单就开个箱吧，我们可以看到它品牌是 LE-MyTech， 它是 EWX， 型号是这个真无线监听耳机，整个外观就设计的比较传统。这边它介绍了它的基础的相关信息，单元直径13毫米，频响范围是20赫兹到20K赫兹，提供了一个800毫安的一个电池，支持的是 2.4G 无线传输，然后耳机内置的电池是65毫安时，接口的话是 Type-C 的，然后支持采样率的话 4C10024bit， 充电盒的电池容量是500毫安，支持的是3.5毫米耳机接口，整个频响曲线是这样的，就这个频响曲线的话是真实的，为更多创作者服务，这里边的话是他们的公众号，这就是整个的东西啊。相比较传统的这种无线耳机的话，这款的话颜值相对的更低，它是这种电池仓的设计，说明书一张，快速指南一张，这个包含了单独的耳机，那个包含了带有电池仓的，我们可以使用这个产品来进行一拖二去进行连接，也就是配对我们的声卡之后，我们可以同时拖两个耳机。这是耳机里边的样子，看到外观是这样的。当我们在打开这个耳机的电池仓的时候，就可以听到 waiting for connection， 也就是等待连接的这么一个东西。这边是它的发射端，整个就是这样的一个外观。长按这边的话，它就开机，灯亮起啊，就可以和我们的这个耳机去进行连接。里边包含了连接线一个，充电线一个，耳机套一个，还有一个这个转换头。转换头的话是为了方便我们去连接声卡使用的。还是一样的套装，同时发射端接上声卡的耳机接口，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摆脱线材的束缚。花了一点时间体验了一下，它是两个无线的监听耳机，可以在保证在你跳舞的时候的话使用起来的话非常非常的方便。如果你是一个跳舞主播，或者是你是一个娱乐主播的话，你用起来的话，相比较原有的跨脖的这种无线监听的话延迟较低。整体来讲的话，这款产品的整个设计是比较小小的，我们可以看到直接可以塞到我们的包里头，但是有一点大家需要去注意，这个产品的话用单独蓝牙去进行连接的话是连接不上的，必须得去和它的发射端去进行匹配来进行使用的。整个体验的话还算是比较方便，用起来的话小白也能够很轻松的去进行配对上。这款耳机的音质表现还算是比较不错，整体的质感也是比较 OK 的，低频或者是高频的细节的话也是有一定的高低频的细节。这类无线监听的耳机有一个通病，就是低频相对来讲的话较少。整个产品的话对于做一些娱乐直播的主播来讲的话是十分方便的一款产品，它还有独立的小电池仓来给这款产品去进行续航，当我给它放回到电池仓之后，它自动的就给这款产品去进行充电，你没有过多的担忧再去使用的过程当中。在无线的耳机里边来讲的话，这款产品算是我用到过的还算是体验比较不错的小产品。